来呀，大，来呀，大，来呀，来，大，大伙干啥呢？大伙宝宝，今天给大伙准备的午饭啊，有没有这是啥的啊？这玩意儿呢可好啊，这玩意儿是不在东北你吃不到啊，这是一种干菜啊，给我家老牛吃了，我操，这一口就给咳了，太狠了！喜欢牛牛的给个免费的双击关注，掉地下被狗给吃了啊！感谢支持，吃完了。